大家早安，今天大年初三啊，一早起来，然后就收到朋友的讯息，说他今天要来拜年，那是一位女生的朋友，哇，我的女生朋友非常非常的少，极其稀有，那突然间跟我说他要来拜年，其实我也吓一跳，对，那既然人家要来拜年，我就想说那不然我今天就稍微盛装打扮一下，等一下他来我们家，我想说找 Leon 一起下去，然后我可能叫个外送，因为过年期间啊，现在高雄真的我也是很担心说去一些人口比较密集的地方用餐。那他刚才啊要出门之前啊，也是可能知道我在拍影片吧，然后他就有拍了一段影片啊，那我还没有看，因为我想说我想要到时候在剪辑的时候放进去的时候我再来看会比较有那种感觉。我要去买一个水果礼盒跟一个生日蛋糕，因为他八成不知道我生日快到了，去人家手不能空空的，所以我要去买一个水果礼盒给他妈。家伙出来了，嗨，大过年来拜访那个，这是新年礼盒给你跟辣妈，要补身体啊。对啊，补气啊，确实需要补补。然后这是我买的蛋糕，要陪我过生日，谢谢。这个哦？对啊。好，走吧。好，你坐对面，我看一下。对面没椅子哎。对面没椅子。怎么了？要坐那一面，要坐这一面呢？要从那一面坐过来吗？那啊，这里。这里才有椅子哎。拍谁啊？拍谁啊？好，你坐了，我看嘛，椅袂掉无？可以啊，很清楚啊。啊，才四罐哦。什么四罐？这个也是。哦，这个也有。很 low 哎，这个也是。哦。大韩民国特产。那你不是说你是韩国欧巴？怎么会带我家乡的东西呢？啊，我跟你讲啊，现在披萨来了，先吃披萨，然后炸鸡来，我再出去拿。对啊。啊、不然我怕在这边等哦，也是空等，也是饿、啊。等下说要帮他庆生呐、啊，寿星自己准备蛋糕。来 ，K 姐，来，寿星自己准备蛋糕。有啦，去年你生日，你没有说生日快乐，还是我强迫你的？哦，没有，等一下你点生日蛋糕的时候，我会跟你讲生日快乐。好、哦，谢谢啊。在家吃最安全啊。不要出去人挤人。那你没有自备酒精？我自备酒精。啊？你头发长长了？长长啊，所以我才敢出来啊。嗯，坐在这里多悠哉。我们以前小时候，旁边这边有游乐设施，溜滑梯啊什么的，买饼干。坐在那边吃，这故事我听过，没有听过。长大了初六，八天都没行程了。对啊，我只有生日当天要出去玩而已。哦，对。你生日几号？你认识我这么久，你问我这个问题？是今天日子？不是。哦。你讲一次啊，我会记得。不会，你永远不会记得。嗯，你永远不会记得。嗯，在你的 LINE 的名字标注生日上去，这样就不会忘记。2月5号。2月5号。对，没错。现在马上去。水瓶座。好。你送我那个袋鼠蛋蛋的那个零钱包，我都没用。你不会用？舍不得用。什么舍不得？人生。能拿几个袋鼠蛋？你没有用对得起那只袋鼠的睾丸吗？奇怪，你这炸鸡怎么那么久？你买这蛋糕看起来很贵。不要晃它吧。哦，怎样？它就是很贵，你还一直晃它。哦。而且我刚刚想说，我不要买草莓的，然后我买一个巧克力。他给我的包装袋，我让我超生气，因为我不喜欢。不要啊！不喜欢 Hello Kitty， 怎样？他没嘴巴，你不喜欢？那我觉得他给吧。你觉得 Hello Kitty 很给吧？那喜欢 Hello Kitty 的女生呢？很抱歉。很抱歉啊。很抱歉。我们公司，
好像有两个女生超喜欢 Hello Kitty， 然后我们公司有一个女生极度 Hello Kitty 控，就是你看到她身上所有的东西，包括湿纸巾都是 Hello Kitty。那、啊、你有因为这样不跟她讲话吗？不会啊，她做的好朋友。有蜂蜜，不是蜂蜜蜂，蜂蜜蜂。身体可能太香了。那、哎、你妈知道你要来？妈知道啊，我跟她说，妈，我要跟阿姑出去拍片哦。她说你要跟阿姑出去哦，然后我就说对，然后她就说我好久没有看到她了。然后我就问她，上次看到她，我住院，对，你住院了。怎样？你是不是在 Apple Watch？喂，到了吗？好好，我马上出去。好，谢谢。我跟你讲，手表带一带啊。Apple Watch 赞。讲电话不用那边拿手机，按一下直接讲话。来了是吧？那、啊、你刚我走出去，你有没有给我拍的像明星一点？不要给我拍的绕晒的呢。哎、欸，没有，我拍的超帅。不要。那个 Hugo 是漏晒，来，怎么会？我跟你讲，这个就直接倒出来这里了。这个洋酿炸鸡啊，好吃吗？你吃过？这个吃过、啊，直接倒出来去了。哎、欸，你有喝过可乐加雪碧吗？有啊，好喝吗？嗯，差不多。我没试过。你可以喝喝看可乐加那个加梅子。就梅子可乐，大家小时候都喝过。对啊，就是这样啊。就是这样，要说好心情说出来。不是啊，很多人没有喝过梅子可乐啊。蛮贴心的，他们没有放年纪什么。嗯。因为他刚刚就跟我说，给你一根蜡烛代替可以吗？我说可以。女生通常不喜欢蜡烛上面年纪写出来，我也不喜欢。好歹我出去，人家也都叫我同学，拜托。没有，你出去那个早餐店的老板娘会说：“帅哥，帅哥，帅、哥，你要吃什么？帅哥，你的多少钱？”叫帅哥我都不敢转头，因为我已经遇过两次，不是叫我，我转头很尴尬。哇，太可爱了吧！那一只娃娃是不二家吗？对啊。对啊。看起来有点恐怖啊。诡异的笑容。你要拿着它、啊。嗯。啊，我们要挡风。我跟你说，你这样假装吹一下下就好了。哦，好。就这样，我不会许愿。你现在先许。仪式感有做就好了。我跟你讲，生日不能跟男生过，跟男生过就是像这样子，这么随便，这么随便。好，没关系，反正我从小就比较男性化一点。你这只娃娃你吃好了。啊？我不是很擅长做这种事。那冰包啦，那不是调味的。最大块给你，因为最近你最有本钱。就你们这边，没有没有没有，我体重有变了。这是我的生日蛋糕，以下开放祝福，谢谢。祝福一下我们这个妮妮哦。对，一样叫妮妮就好，网友知道我叫妮妮。哦。那 IG 要不要帮你追踪啊？可以追踪我的 IG。他不是走那种性感风啊？我是走搞笑路线。没有啊，你排版上面的照片也都蛮正常的。我的现实动态都是走搞笑路线的。最后一个头，哎，对焦，拜拜。哦，很开头。你是在演哪出？你是啊，突然跌倒，看我怎么每次在这里都算你跌倒。祝大家新年快乐！新年快乐！记得订阅、按赞，还有小铃铛，开启，拜拜！拜拜。